颜控真低，无法拒绝这个多巴胺配色。这次终于一起入手了价格适合学生党的新品啦，一起来拆礼物吧！手感很好，拿着蛮轻巧的。这款粉色真的戳我心吧，尊嘟太少女心啦，粉粉嫩嫩的，和我的小窝太搭路。奶蓝色也不能少，光是看着就心情美丽了呢。绝绝紫是仙气飘飘的配色呀，清新的绿色，有种夏天的感觉。哪个女孩能拒绝这么好看的吹风机呢？比奶茶还轻很多，举着不累手，透光风温按键，温度清晰可见。底部是气口双层放风速，看风力真的很大，洗完头吹3-4分钟就干了，噪音也很小，吹头发也不怕互相影响，用一次就爱上啦，居然只要199，感谢学生党给我闭眼冲着台高速吹风机，颜值实力都在线。